你说这事儿奇怪不奇怪？今天的故事还要从玩家与两位朋友在一次无模组生存说起。老规矩，觉得自己超级勇敢的，请动动你勇敢的小手，长按屏幕中的点赞按钮3秒钟。玩家与两位朋友在一处高地，他们三人商量着今天要探索一个从来没有去过的地方。此时一位朋友发现了当前位置对面下方有一处奇特的山洞，看样子似乎散发着一种光芒。玩家三人商量了一番，决定前去看看里面有什么。经过一番跋山涉水，走近后发现这座山洞下全都是岩浆。其中一位朋友表示自己觉得这不正常，玩家也觉得不正常，因为在 MC 通常情况下，天然生成的岩浆大概在基岩上方的12层左右，地表偶尔会出现露天的岩浆池，但是几率很小。目前玩家与朋友们的位置距离基岩大概30多层，所以这种现象很诡异。玩家与朋友没有做过多的停留，三人决定先回去稍作休息。玩家与朋友回到房屋后，朋友已经先行进屋休息，而玩家则是在房屋旁观察附近的环境情况。就在玩家不经意间向左转动视角时，前方的一个洞穴口出现了一个人影。玩家紧张的下意识向后退了几步，接着连忙在信息框告诉自己的两位朋友。但等到朋友赶到时，玩家所看到的异常已经消失。不过玩家坚信自己确实看到了一个人影。在好奇心的驱使下，两位朋友跟着玩家一起来到了前方的洞穴口。正当玩家向这个深不见底的洞口望去时，突然周围的天色泛起了浓浓的迷雾，刚才还是晴空碧朗，现在已经雾气重重，事情变得更加离谱了起来。既然已经到了洞口，岂有不进去看看的道理。玩家提议探索这个洞口就是本次生存的任务，但两位朋友都表示自己很讨厌在雨天探索洞穴，更何况这个洞穴就像蠕行动物的巢穴一样深邃幽暗。朋友们表示打死自己也不去，无奈说好了一起探险，但奈何遇到两个胆小鬼朋友，玩家只能硬着头皮自己孤军深入。伴随着火把的光亮，玩家慢慢地朝着洞穴下前进。没走多久，玩家便发现了一个刷怪笼，并且旁边还有两个箱子。收集完箱子内的物资后，眼前的刷怪笼却自动消失了，这很奇怪。此时玩家向两位朋友发消息，但都没有人回应他。为了安全起见，这里也没什么东西了。前方高能到了，老规矩，觉得自己很勇敢的，请在弹幕打出我不怕，激活弹幕护体。玩家决定先返回去，但在玩家走到一半时，隐约在洞口发现了一个类似史蒂夫的人影，但随即一闪而逝。而且可以看到洞口外的天气已经恢复了晴朗。那么刚才站在洞口的会是谁？会不会是自己的朋友？玩家暂时顾不得思索过多，正当他来到洞口时，外面的天色突然再次暗了下来。而不论玩家怎么呼叫自己的两位朋友，都没人回应他。漆黑的夜晚，伸手不见五指。玩家紧靠着火把的光亮，他走进房屋内，两位朋友都不在，但服务器显示朋友还在游戏中。玩家又来到了阁楼，也是空无一人。就在这时，玩家所处的房屋被点燃了，玩家只得慌忙逃离。看着被点燃的房屋，玩家既恐慌又好奇。现在他已经没有了栖身之地，他只能在漆黑的夜色四处游走，试图寻找自己的两位朋友。在火把微弱的光亮下，玩家似乎看到前方有一个下界传送门，这应该就是两位朋友建造的吧？那他们肯定在传送门的另一侧。玩家赶忙走了进去，但刚进去，玩家的信息框就显示自己的两位朋友被一个叫做扭曲史蒂夫的 ID 所解决。玩家一个转身，扭曲史蒂夫就在前方；再一个回头，扭曲史蒂夫已经来到了他的面前。说起史蒂夫，你们对他的第一印象是什么？这样的、这样的，还是这样的？不过咱们今天要讲的史蒂夫有些奇怪。老规矩，觉得自己很勇敢的，请动动你勇敢的小手手，长按屏幕中的点赞按钮3秒钟。故事还要从玩家昨晚的一次无模组单人生存说起。大多数玩家玩 MC 生存模式的时候，无非就是撸树挖矿、收集物资、制作装备，尽快的击败末影龙。而我们的玩家偏偏就喜欢剑走偏锋。他出生的地方周围弥漫着重重的浓雾，玩 MC 的很少有人喜欢这样的天气吧？如果我没猜错的话，屏幕前的你遇到这种天气，肯定就是一个 weather clear 吧？但玩家偏不，他不仅喜欢这样的天气，而且他还喜欢在这种天气下在主世界乱跑。很快夜幕降临，玩家不老老实实去睡觉，反而进入到矿洞。他难道不知道在 MC 夜晚挖矿是一件很危险的事吗？前方高能就要到了，老规矩，认为自己是勇者的请在弹幕打出我真牛，激活弹幕护体。正当玩家作死挖了几块石头后，他突然深感背后一凉，猛男的第6感告诉他身后有人在注视着他。他下意识地转过头去，没错，矿口隐约站着一个人影。让我们把画面放慢再看一次。玩家吓得猛一哆嗦，虽然他没有尖叫，但是他用 MC 祖传的摇晃视角已经向我们观众表达他内心的慌张。玩家试图藏起来偷偷观察那个人影是否离开，但每次偷瞄那个人影都寸步不离。会不会是火把的光亮把什么奇怪的东西吸引过来？玩家当机立断将身旁的两根火把打掉，而此时矿口的人影竟神奇的消失了。
玩家怀着忐忑不安的心，缓慢地朝上跳去。上来后，玩家环顾四周确定安全，接着他慌忙跑进屋中，这才长舒了一口气。正当玩家准备去睡觉度过黑夜时，睡觉的一瞬间，门口闪过去了一个人影，吓得玩家垂死病中惊坐起。这还睡啥觉？撒丫子赶紧跑，是玩家当前脑子里唯一的想法。就这样，玩家卯足了劲儿，一口气跑进了离房屋不远处的一座矿洞中。玩家边插火把边朝着矿洞深处进发，在这如此紧张的气氛下，他还不忘挖了几块铁矿。玩家三步一回头，他总感觉身后有人在跟着他。在这漆黑紧张的环境下，只有火把微弱的光亮能让玩家消除一丝恐惧。但这一路走来，玩家也没有发现身后有什么不一样的变化，于是他继续朝前进发着。而前方是一个死胡同，玩家决定原路折返。就在这时，奇怪的一幕发生了，玩家突然发现前方好像不对劲，为什么这里有大量的羊毛？向左看去，玩家发现了一块原石，这玩意儿正常情况下只有岩浆和水相遇才会生成，那么真相只有一个，前方有情况。玩家接着向前走去，发现了一处深不见底的矿井，还没等他反应过来，他就被左侧一个貌似史蒂夫的物体推了下去。由玩家跌落下去的慢镜头可以看出，这个史蒂夫腿很长，看不见五官，他就是长腿史蒂夫。大家还记得上期这个长腿史蒂夫吗？玩家经过上次被偷袭后，他心里很不舒服，于是这期他邀请来了自己的好朋友一起来寻找长腿史蒂夫。好的，老规矩，觉得自己超级勇敢的请动动你勇敢的小手手，长按屏幕中的点赞按钮三秒钟，咱们的冒险开始。玩家与朋友开启了一局无魔组双人生存。本局游戏同以往都不一样，因为本次游戏的目的非常明确，那就是找到长腿史蒂夫，不管他是假扮的还是真的，玩家与朋友都要找到他， KO 他，弄清楚真相。朋友在得知玩家之前的遭遇后，表示自己内心有一丝的小慌张，但愿本次游戏不要遇到那个奇怪的史蒂夫。但是作为好兄弟嘛，朋友必须要来给玩家壮壮胆儿。两个人从出生点拿了些物资和装备，接着二人就开始出发了。他们两个决定先去第一次玩家遇到长腿史蒂夫的地方，看能不能再次历史重演。由于夜晚的 MC 生物倾巢而出，这给玩家和朋友寻找长腿史蒂夫增加了些难度。他们需要边克服 MC 生物的攻击，边寻找史蒂夫的踪迹。奈何身边的生物太多，就好像刷怪龙就在旁边，一直源源不断的出现。以至于玩家和朋友抵抗了好长时间，还是不见减少。为了防止半道崩殂，玩家与朋友决定先回房屋附近，这样万一物资不够了，还可以随时补充。可就在这时，游戏内传来了奇怪的声响，这种声音听起来空灵深邃，像是一头巨大的鲸鱼发出的声响。朋友听见之后有些害怕，于是他立刻朝着高处跑去。玩家也很无奈，我叫你来给我壮胆呢，结果变成我给你壮胆。二人试图站在高处查看山下的情况，毕竟站得高看得远嘛。此时那个奇怪的声音再次响了起来，这次的声音听着没有那么空灵了，反而声音越来越大，就好像发出声音的音源正在慢慢向他们靠近。玩家意识到不妙，赶忙与朋友下山返回到了木屋中去。声音还在不停地环绕着玩家周围，由于一楼玩家没顾得见门，所以二人决定上到二楼的阁楼，相对更安全一些。可上来的一幕让玩家倒吸了一口冷气，这里出现了小白的头骨和两个告示牌，这不是玩家和朋友放的，那么只有一种可能，长腿史蒂夫来过了。此时那奇怪的声响越来越大，似乎已经来到他们身边了。玩家与朋友很是紧张。就在这时，玩家被传送到了一处矿洞，而不到几秒钟的时间，左下角信息框提示朋友已经被长腿史蒂夫 KO 了。前方高能就要到了，老规矩，觉得自己超级勇敢的请在弹幕打出我真牛，激活弹幕护体。玩家不停地向朋友发语音，但一直收不到朋友的回复。奇怪的事儿发生了，玩家收到电脑系统的弹窗，自己的麦克风驱动突然被卸载，玩家此时只能跟着灵魂火把的指引，看看接下来会发生什么。走到前方后发现这是一处死胡同，随即玩家再次被传送。这一次他来到了一处周围全是石头的地方，这些石头的材质看起来像是很早之前的 MC 版本。此时玩家切换视角，发现自己当前的角色是史蒂夫，这有些离谱了。随着玩家慢慢的朝前推动视角，玩家再次调出了服务器。玩家出去在房屋外面放置了一些火把，就在他准备回屋内的时候，突然屋内多了一些小白的头骨。转眼看向门外，史蒂夫就站在门口。接着玩家的信息框便收到了史蒂夫的消息，他让玩家把物品栏的史蒂夫头骨还给他。玩家来不及思考过多，直接将物品还给了他。随后史蒂夫说了一声谢谢，接着玩家的屏幕一阵晃动，他与服务器断开了连接。太阳升起两杆高，正是鱼儿觅食时，拿起鱼竿这么一甩，哎，你猜怎么着，钓到一条鱼呗，那还能怎么着啊。
跑题了，咱们言归正传啊。老规矩，觉得自己不勇敢的就不要给视频长按点赞了，不要点不要点不要点。一段时间后，玩家钓了很多条鱼儿，还有两只河豚呢。好家伙，今天收获颇丰啊。朋友一看，你这技术跟我有一拼呢。但是也恰恰就在这时，朋友想起来了前几天自己钓鱼的那段经历。朋友说那天自己一个人钓鱼，但是发生了一些奇怪的事儿。说着他就扔给了玩家一个东西，玩家一看，好家伙，这是史蒂夫的头骨。这东西按理说在我的世界里面也并不奇怪，但是呢在 MC 中，玩家的头骨是不可能在生存模式下获得的，因为之前创始人 Notch 考虑到玩家的头骨出现在 MC 中有些不妥，于是就将该物品在生存模式下移除了。那么问题来了，朋友恰恰就是生存模式的时候发现这个东西，所以玩家也觉得很离谱，他连忙切屏出去上网查询了一下，看有没有相关的资料。但是与之相关的信息少之又少，说的直白点，那就是没有人在生存模式下遇到过这种情况。我想这时候屏幕前一定有大神要站起来说，啊，我遇到过我遇到过啊，这有什么奇怪的啊？对对对对对，啊，那故事你来讲。好了好了，不扯闲话了，这事儿还是相当奇怪的。于是乎玩家与朋友思来想去，只要我们忘记这件事，那这件事不就没发生过吗？好一招掩耳盗铃啊。玩家对朋友说，没事，这东西现在我拿着，你回去睡觉吧，好好休息休息。说完玩家便继续垂钓去了。可就在这时，他的屏幕突然一阵扭曲，玩家感觉有点不妙，接着他回头环视四周，也没发现什么异常，于是他继续垂钓。但奇怪的一幕再次发生，当玩家第二次甩动鱼竿的时候，水面下隐约有一个物体一眨眼就消失不见了。通过放慢玩家的画面，我们可以看到，这不是史蒂夫吗？不是，我说你没事，你藏在水下，你是不是作业太少闲的了？虽然表面玩家很淡定，其实内心已经慌得于是他决定今天的垂钓就到这儿吧，改去撸树去了。但是往往我们面对奇怪的事儿，总有一颗好奇的心，玩家也不例外。他又回到了码头，想看看有没有什么异常。前方高能叫到了，老规矩，觉得自己超牛的请在弹幕打出我超牛，激活弹幕护体。正当玩家准备下去的时候，突然他看到朋友躺在码头上，他给朋友发信息，朋友也一直不回复。随后他便看到朋友退出了服务器，但是这个房间只有他们两个人，是谁将朋友淘汰了？不可能是朋友自己恶作剧吧？玩家开始慌了，此时的天色也进入了黑夜，玩家决定先在屋子内度过黑夜，白天再说。这时屋外又下起了瓢泼大雨，这让本就漆黑的环境又增加了一丝紧张。为了让自己减少一些恐惧，玩家出去在房屋外面放置了一些火把。就在他准备回屋内的时候，突然屋内多了一些小白的头骨，转眼看向门外，史蒂夫就站在门口。接着玩家的信息框便收到了史蒂夫的消息，他让玩家把物品栏的史蒂夫头骨还给他。玩家来不及思考过多，直接将物品还给了他。随后史蒂夫说了一声谢谢，接着玩家的屏幕一阵晃动，他与服务器断开了连接。故事发生在 MC 1.12.2 版本中，玩家新开了一局无模组单人生存。这是我的新皮肤，好看吧？觉得好看的给长按个屏幕点赞支持一下，不过分吧？这已经不是玩家第一次假扮女角色皮肤进行游戏了，而恰恰就在他用这个新皮肤游戏时，遇到了一个奇怪的事儿。刚进入游戏后，玩家如往常一样收集物资、撸树、制作工作台、合成工具装备，这一套操作行云流水。工具合成的差不多后，玩家又去向喜羊羊们友好的借了一些羊毛，为防止到晚上饿醒，玩家还特意去一旁收集了一些五花肉。随着游戏时间一点点的过去，玩家终于来到工作台前，做了一张床，看来他是准备就此安家了。在家旁边挖掘了一个小水渠，并在这里种植了农作物维持生计，下一步就是建造小窝了。经过我精湛的剪辑手法，一座木屋凭空出现。我为什么要用凭空二字？看似简短的二字，我却掩埋了玩家挥汗如雨的搭建过程。不过这些都不重要，重要的是游戏中的危险也在悄然来袭。终于黑夜已至，太阳公公归西了，玩家看着窗外的夜色回到房间，躺在床上沉沉睡了过去。到了第二天，又是美好的一天，玩家来到野外准备再收集一些材料，可在树林里穿越时，他好像发现了什么不一样，前面的树林旁好像闪过去了一个黑影，而那边正是自己木屋的方向。玩家连忙上前想要看清那到底是什么东西，会不会对他的木屋产生什么不利的影响。可走上前去左顾右看却一无所获，难道是自己老花眼了，还是说游戏存在 bug？ 玩家没有多想，随后他回到屋子里存放完自己的物资后，转过头去，透过窗户的缝隙，在距离他不远的树旁，他又隐约看到了一个不知道是什么东西的什么东西。玩家的好奇心再一次被勾起，通过放慢画面可以看到，这像两只露出来的胳膊，难道游戏内还有其他玩家？玩家在好奇心的驱使下，连忙打开房门走上前去。可来到树林后，除了一些树木、甜浆果、蘑菇和一只猪猪外，并没有其他的物体。玩家离家越来越远。随后，他在草地上发现了一个个土坑。当他后退数步，这些坑洞连接在一起，仿佛像一个巨大生物的脚掌。玩家多年的游戏经验告诉自己，游戏内肯定又有什么奇怪的事发生了。于是他赶忙多开了几个录屏软件，
以防万一出现意外没有录到精彩部分，那不就没素材更新了吗？玩家又在这片区域探索了一番后，还是没有发现什么异常。此时的天色也不早了，即将再次进入黑夜，现在玩家要赶快回木屋。幸运的是，经过一番跋山涉水，玩家赶在天完全黑之前回到了木屋。可刚打开门走上前去，房门却突然自动关闭，这是怎么回事？玩家再次打开房门等待了数秒，没有反应。刚才自己太紧张，多按了一次鼠标右键。此时天空又下起了大雨，不管了，先睡觉度过黑夜再说吧。防范意识极强的玩家先看了看窗外，检查了一下没有问题后，玩家准备上床睡觉，可系统却提示当前无法入睡，有怪物在附近。玩家顶着大大的疑惑又走到了屋外，绕着屋子观察了一圈后，确认没有什么 MC 生物，玩家再次返回木屋。但是现在无法睡觉，玩家也不知道自己该干什么了。为了打发时间，他拿出武器准备下入到矿洞中去，可下来后却发现这里多了一个告示牌，上面写着我会找到你的。玩家此时紧张的弦彻底绷不住了，前方高能叫到了，老规矩，认为自己超级牛的请在弹幕打出我超牛，激活一下弹幕护体。玩家赶快离开了矿洞，上来后他便在屋子听到了一些奇怪的声响，看向窗户，那个奇怪的物体再次出现。玩家怀着忐忑的心再次打开雾门后，一个长相不规则的史蒂夫出现在他的前方，接着玩家便与游戏断开了连接。故事发生在两名玩家一次生存中，他们在青青草原上走着走着，发现了一个巨大的类似火柴人的物体，就出现离他们不远处的前方。这个火柴人的面部既像苦力怕，又像纳智，还像史蒂夫，你们觉得像什么呢？玩家二人打算靠近看看。老规矩，老粉看到这儿已经开始猛戳屏幕点赞给三连了，新粉也赶快点个关注成为老粉吧。走近后玩家发现这是一个全身由黑色羊毛建造成的火柴人像，朋友一看，正好我们要寻找羊毛制造床呢，这下得来全不费功夫呀。接着朋友就询问玩家带剪刀的吗，玩家说没有，我就纳闷了，这不是现成的羊毛吗，直接挖掉不就行了吗？すごい。以玩家二人的智商应该不至于多此一举吧。果然玩家二人没有让人失望，朋友开始空手撸羊毛，可当他刚打掉一块羊毛时，前方却突然跑来了一个小火柴人，这着实把玩家吓了一跳，朋友也是一脸懵，这是什么情况，火柴人复活了。随即这个火柴人扔了一件物品出来，接着他开始不断的扔物品，有蛛网、 TNT、 红伞伞等等。玩家与朋友很疑惑，这个火柴人搞什么呢，这还真是离离原上谱啊，这物资不找自来呀。接着火柴人又扔了一个史蒂夫头骨，随后消息框一个 ID 叫做火柴人史蒂夫的说话，他告诉玩家他叫做火柴人史蒂夫。你们猜对了吗？玩家二人遇到这种事还是第一次，朋友建议赶快打开录屏记录一下这个神奇的时刻，回头视频素材不就有了吗。玩家刚打开录屏准备录制，这个火柴人史蒂夫就跑了。前方高能叫到了，请各位超牛玩家在弹幕打出前方高能。玩家与朋友紧追着火柴人史蒂夫离开的方向，这一路上他们遭到了很多的攻击，看样子火柴人史蒂夫不需要自己被录制，但玩家与朋友二人并没有望而胆怯的样子。这下火柴人史蒂夫怒了，他拿出弓开始朝着玩家二人攻击。玩家二人一路防守加追击，来到一处沼泽区域，从天亮追到天黑。玩家越追越兴奋，他好久没有在 MC 中这么放飞自我。追着追着，玩家又跑回到了原地，只见火柴人史蒂夫跑到了这个巨大的火柴人建筑上，随后系统便提示你们距离火柴人雕像太近了。玩家二人不清楚这说的是什么意思，紧接着系统便再次提示你们将会被变成火柴雕像。玩家开始慌了，随后两人便在这个安静祥和的夜晚快乐的嗝屁了。如果刚开始玩家二人能对这个火柴人史蒂夫好一些，可能结局也不会如此了吧。今天是多人生存，玩家老爸和老六在创造模式下，三人合力建造了一座巨大的豪华住所。让我们先跟随玩家的视角去参观一下这座豪华住所。住所非常之大，大到三个人住不完，根本住不完。创造模式下比生存模式效率高很多，轻轻松松就能建造一座豪华住所，而且也不用担心会嗝屁，房屋周围的 MC 生物也不会破坏房屋。玩家还是头一次和朋友们以创造模式玩游戏，之前都是生存。屏幕前的你是喜欢玩创造还是生存呢？好了，今天在视频正式开始之前，来教大家一个系统提示生成的小方法。首先我们需要准备一个命令方块，放上拉杆，接着复制视频中的这段指令。第一个双引号是你想要提示的内容类型，默认是文字类型。第二个双引号就是你想自定义的提示语，后面两个双引号是字体的颜色、描边等。接着我们拉动拉杆就可以看到效果了。屏幕前的你学废了吗？学会的请现在给视频长按点赞三秒钟的时间支持一下，谢谢了。老六在玩家的指导下也学会了这个小技巧，他终于知道玩家之前视频中的那些系统提示是怎么做的。可正当两人开心的忘乎所以时，突然消息框提示有人加入了服务器，但是看不到名字，什么情况？下一秒一个看不到名字的 ID 发出了一条消息， LERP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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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是什么意思？是这个新玩家的名字吗？
老六赶快在消息框询问是不是老八邀请进来的，老八说不是自己，那这也不是玩家和老六邀请的，所以这个看不见 ID 的陌生玩家是怎么进来的？而且玩家的服务器设置的有权限，只有服主邀请才能加入，可不论玩家三人怎么询问，这个看不到 ID 的陌生玩家都没有回复，随后系统便提示这个陌生玩家退出了服务器。这也太细思极恐了，老六让玩家出去查看一下服务器日志，看能否查出来那个无名玩家是什么来头。玩家赶快切屏出去查看了一下，随后左下角便提示老八被踢出了服务器。 What? 怎么回事？玩家赶忙回来向老六解释，自己刚刚在查看服务器日志时，明明点的就是那个看不到名字的 ID， 但是不知道为什么老八却被踢出去了。玩家表示自己不是故意的，老八又重新加进来后，看玩家解释了半天也不像是故意的，所以就没有再过多的追问。于是玩家决定重启一下服务器，看看能不能恢复正常。五分钟后，玩家三人又重新加了进来，可进来后更多的异常现象正在蜂拥而至。玩家先是发现了一根会移动的火把，并且更加离谱的是老六能坐在这根火把上移动。好家伙，玩家真是玩了80多年 MC 第一次遇到这种情况。就在这时，老六告诉玩家他不能取消骑乘，不知道为什么怎么点都没用。就这样，这根火把带着老六穿墙消失了。玩家赶快将游戏模式调为了观察者模式，随后一直追着老六来到了一处矿洞尽头，在这儿那根会移动的火把消失了。令玩家想不明白的是，这根火把为什么会穿墙还会移动，这也太匪夷所思了。玩家三人都一脸懵的不知道发生了什么，接着系统便提示了一条消息， Bucket 桶，有人拉动了命令方块的拉杆，并且修改了内容。玩家三人赶快赶到了命令方块这儿，果不其然，里面的内容被更改了。玩家之前明明设置的是欢迎加入该服务器，那这就奇了个大怪了。刚刚老八和老六都跟自己在一起，所以有第四个人在服务器，会是之前那个无名玩家吗？可玩家通过按 Tab 键，并没有看到有第四个玩家在线的状态，游戏气氛越来越诡异了。而且接下来一直会出现新的系统提示，每一条消息都让玩家三人琢磨不透。一番紧张过后，玩家想到了一个新主意，既然有第四个玩家在服务器内，我们不妨试试用 TP 指令看看能不能传送到他的面前。可是很快老六就反驳了玩家的主意，他都没有名字，我们怎么传送？对呀，没有名字怎么传送？可是服务器当前在线状态就只有三个记录，况且服务器重开之后并没有看到那个无名玩家再次加进来过。玩家又思考了片刻后，决定三人分头搜寻，对房屋周围进行一番排查，看看能不能发现那个无名玩家的身影。前方高端预警，请屏幕前胆大的赶快将一打在弹幕上，胆小的将二打在弹幕上，麻烦打一的保护一下打二的。老八和老六负责检查房屋外面的情况，玩家负责检查住所内。玩家很快便发现了屋内的异常，那就是一楼的窗户似乎被人破坏掉了。如果不是他们三个人干的，那么那个无名玩家肯定来过住所。玩家开始对整座住所进行搜查，每个角落他都不放过。虽然玩家内心很忐忑，但是为了屏幕前的大家有素材看，玩家拼了。果然不出玩家所料，当他来到卧室时，总感觉身后有人，一回头，一个史蒂夫皮肤的玩家就站在身后，但是名字却是一串乱码。此时消息框弹出了一条消息，无名玩家告诉玩家他没有名字，从此刻开始你的服务器也不会再有名字了。说完后，玩家的屏幕开始出现了故障，接着玩家与服务器断开了连接。后来玩家发现自己的服务器被删除了。哎，玩家的开心周末又到了，写完作业不知道该干啥，那肯定是打开 MC 呀，叫上朋友一起玩生存嘛。这次玩家叫上了朋友小奥，两人开局不到一分钟便来到了一处小岛上。这座岛屿面积不大，但是地理位置比较不错，看着广袤无垠的大海以及蔚蓝的天空，白白的云朵，玩家二人一拍大腿，就在这扎营吧。好的，老规矩，觉得自己超级无敌牛的，请动动牛气的小手，长按屏幕中的点赞按钮3秒钟支持一下。玩家已经搭建好了工作台，就在这时，小奥急匆匆的找到了玩家，只见他手里拿了一个蓝色的方块，应该是青金石块。见到青金石块不奇怪，关键令朋友小奥感到匪夷所思的是，他在河面上发现，咱就是说青金石块在正常情况下不会自己飘到河面上，这不符合 MC 的牛顿力学呀。玩家一听，反正我又没亲眼见，你说奇怪就奇怪喽。于是这件事也就这样过去了。很快两人的小屋也搭建好了，屋子不大，但是两个人足够了。天色也不早了，即将进入黑夜，但是两人发现床还没制作呢，还愣着干嘛？两人赶忙冲出屋子去寻找羊毛。为了保证夜晚的视野不受大的影响，玩家二人在白天已经在屋外放置了大量的火把，加了光影的夜晚天空都那么真实。可就在两人寻找羊的途中，朋友小奥又找到了一块青金石块。玩家一再的向朋友确定
这该不会是你自己扔自己捡的吧？朋友也连忙解释自己才不会这么无聊，两人你一言我一语都把要制作床这件事给抛之脑后了。很快黑夜自动过去了，玩家一想，反正在这小岛上又没什么怪物，不制作床也罢，真正的勇士都是敢自然度过 MC 夜晚的。两人看了看这座静谧而美好的小岛，他们决定搭建一个喂养家禽的地方，很快就搭建好了。既然一切都准备就绪了，现在该出去冒险了。朋友与玩家决定分头探索，两人约定天黑之前返回木屋，就在这座小岛附近探索。玩家划着小船，划着划着就找到了海洋神殿，但令他疑惑的是，海洋神殿外竟然没有生物，按理说应该有守卫者的呀，自己又没有开和平模式。玩家赶快告诉了朋友自己的发现，朋友觉得也有些离谱，于是玩家决定进入到神殿内看看。他刚潜入到神殿口，一个蓝色物体隐约就站在里面，玩家顿时被吓了一跳，这个蓝色的物体随之消失了。玩家慌了，他赶忙回到了小船上，并赶快告诉了朋友自己的发现。朋友觉得不可能啊，这是他的私人服务器，现在只有他们两个人在游戏内。一听朋友这样说，玩家的兴趣瞬间就上来了，因为玩家就喜欢探索一些奇奇怪怪的东西。说着玩家便再次潜入了水里，去之前他特意喝了一瓶水肺药水。朋友很佩服玩家的胆量，连忙夸赞玩家是个猛男。玩家在朋友的一声声夸赞中逐渐迷失了自我，要说不害怕是假的，只是朋友的夸赞太上头了。玩家硬着头皮也得进去探索一遍呀，但经过长达两分钟的探索后，玩家并没有发现什么异常。难道自己看错了？这时玩家已经打算离开这儿，但随着音乐的突然消失，只见一个蓝色的物体从出口处一闪而过，玩家本放下的心又再次悬了起来。不行，还是赶快回去吧，该装的自己也装完了。趁着天黑之前，玩家赶到了木屋，而朋友已经等候多时了。两人再次开始了长达五分钟的讨论，朋友一再的强调自己的服务器只有他们两个人，根本不可能有其他人能访问进来，但玩家很确定自己看到了一个蓝色的身影就在海洋神殿内出没。看玩家态度这么坚定，朋友小奥也信了三分，他猜测会不会是实体303或者是其他传说中的实体呢？但是以玩家看到的体貌特征来看，应该不是303，因为它是蓝色的。主要还是因为玩家去海洋神殿前并没有带夜视药水，要不然就可以清晰直观的看到那个蓝色身影到底是什么了。现在外面的天色也黑了起来，玩家二人决定等天亮雨停了，两人一起去探索海洋神殿。接着朋友就下入到了矿洞挖矿去了，玩家则是在房屋外观察情况。奇怪的是，玩家随后也发现了一些青金石块，只不过他发现的不是一块。朋友也很诧异，为什么玩家发现了这么多？朋友此时灵机一动，这些青金石块是蓝色的，玩家看到那个神秘身影也是蓝色的，这该不会就是那个蓝色的实体掉落的吧？玩家瞬间茅塞顿开，两人赶忙来到发现青金石块的地方，开始地毯式搜索。但是一番搜索后，两人还是一无所获。很快夜晚又过去了，但是虽然天亮了，可雨还没停，所以玩家二人还是决定等雨停了再去海洋神殿。就在这时，玩家收到了朋友的消息，朋友很恐慌，他让玩家赶快过去。原来是朋友刚才在水面上看到了一个身影一闪而过。朋友小奥现在彻底相信地图内有其他东西了，为了安全起见，两人赶快返回了木屋，开始制作装备和护甲，因为他们不确定这个神秘的实体是友是敌，防人之心不可无呀。现在两人已经全副武装了，既然刚才朋友已经看到那个神秘实体的身影，那么那个神秘实体很有可能现在就在小岛附近。玩家二人又商量了一番，朋友决定搭建一个石头屋，这样安全系数更高一些，而玩家负责在外面观察情况。时间一分一秒的流逝着，朋友的房屋已经搭建完毕了，而玩家也没有发现什么异常。正当玩家准备寻找朋友时，他在前方的岛屿上再次发现了异常。没错，就是那个蓝色的实体，他又出现了，但是又一眨眼的功夫，他又再次消失了。玩家赶快与朋友会合，告诉朋友那个蓝色实体又出现了。两人赶快进入到了新建筑内，看样子目前应该很安全。但当玩家站在房顶向下看时，只见那个蓝色的实体就在下方，接着便消失不见。玩家再次看向周围，那个蓝色的实体就在前方，并且玩家看着他跑进了他们最开始搭建的木屋内。两人迅速的展开追击，毕竟现在两人全副武装，胆量还是有的。很快两人追到了木屋内，什么也没有，又下入到矿洞中，还是没有发现那个蓝色的实体。明明就是跑进了木屋，怎么就是找不到呢？难道他不是真正的玩家吗？两人再次返回了新搭建的建筑内，上到顶部进行观察。前方高能就要到了，老规矩，认为自己超级牛的请赶快在弹幕打出我超牛，保护一下玩家。就在这时，突然玩家与朋友身边出现了大量的水，什么情况？两人慌忙的离开了这儿，看着充满水的石头屋，两人还没反应过来，接着那个蓝色的尸体便在玩家二人的头顶凌空漫步。玩家吓得眼泪都快从嘴角流出来，两人赶忙又跑到了最开始的木屋，紧接着又下入到了矿洞中去。这下玩家很确定那个蓝色的尸体看着像史蒂夫，但是他为什么要这样神神秘秘的吓唬玩家二人，却又不攻击他们？两个人正讨论间，一个 ID 叫做蓝色史蒂夫的说话，朋友很恐惧，他竟然还会聊天。朋友赶忙询问他是谁，为什么会出现在这个地图内。蓝色史蒂夫向玩家二人介绍了自己，他说他叫
蓝色史蒂夫，接着便一直在信息框发出 water water 水水水水水蓝色的水。玩家二人根本听不懂他在说什么，此时朋友已经按耐不住了，直接冲了出去，玩家也紧随其后。出来后并没有发现蓝色史蒂夫的身影，并且蓝色史蒂夫也不再说话，他去哪儿了？玩家觉得很有可能蓝色史蒂夫回到海洋神殿了。两人丝毫没有犹豫，顾不得制作夜视药水，便冒着大雨前往了海洋神殿。他们要弄清楚到底是怎么回事。两人喝了水飞药水后便一起潜入了海洋神殿内。刚进来，那个蓝色史蒂夫就出现了。这次史蒂夫向玩家二人真正的介绍了他的身份，他是地图的保护者，主要就是负责保护玩家的地图。当他一旦发现玩家地图中出现了或者即将出现不正常的现象时，蓝色史蒂夫就会强行删除玩家的地图。而现在蓝色史蒂夫告诉玩家二人，他们的地图中有一些不正常的东西存在，他必须马上删除这个世界。玩家的朋友一脸懵，从开始到现在要说遇到不正常的东西应该就是这个蓝色史蒂夫吧。但没过多久蓝色史蒂夫就消失了。接着玩家的屏幕不断受到干扰，扭曲晃动，随后二人与服务器断开了连接。本次故事说来话长，咱们就长话短说。事情是这样的，有一个 MC 玩家从某朋友那里获得了一个地图种子号2323，但是朋友并没有告诉他用哪个版本才能玩。于是玩家先是尝试在 1.12.2 版本中玩，但是发现无法载入该地图，最终玩家在 1.18.2 的版本中成功载入到了这个地图种子中，并且玩家开启了对局域网开放。进来后玩家大概玩了不到两分钟，此时该地图又加入了一位新玩家，两人简单的打了声招呼，很快玩家二人成为了朋友。好了，老粉看到这儿知道该怎么做了吧，我就不多说了，赶快长按屏幕中的点赞按钮三秒钟支持一下，新粉也赶快点个关注成为老粉吧。两人一番交流后发现彼此都喜欢探索一些奇奇怪怪的东西，于是两人臭味相投，决定就在这个地图一直玩下去。新朋友也很有眼色，立马就去收集羊毛，很快朋友就制作好了床并给玩家了一张。接下来朋友建议搭建一个住所，玩家一看没有食物，要想生存没有食物那哪行啊，于是玩家决定出去收集食物，让朋友先搭建住所。玩家划着小木船很快便来到了一片新的区域，收集了一些生牛肉，可这时的天色也渐渐进入了黑夜，玩家知道自己可能不能及时在天黑之前返回去了，于是他便在这附近打算睡觉，先和朋友一起度过黑夜。因为这个地方的牛比较多，玩家想多收集一些牛肉和皮革，收集完之后他决定返回了。但在返回途中经过一片云杉树林时，玩家不经意间隐约在前方树木旁看到什么东西，他非常确定自己看到了什么东西，但是他径直的返回了木屋。玩家并不是害怕，他只是不想让新朋友等得太着急，很快他就回来了。看着新朋友搭建的屋子，玩家非常的开心，看得出来这位新朋友是一位非常好的人，处处为玩家着想，还特意为玩家多制作了一把镐子。玩家一时间已经忘记了刚才发现的异常，两人正准备下去挖矿，但是此时朋友却说妈妈喊他吃饭了，给玩家打了声招呼后，这位新朋友便退出了服务器。玩家一看，唉，现在剩自己一个人了，也懒得下去挖矿了，还是在屋子周围随便逛逛，等等他吧。可随后奇怪的现象再次发生，玩家明明记得他出木屋时并没有随手关门，但是当他转了一圈再次转到屋门时，他听见了关门声，转身看向屋门，确实被关闭了。这是什么情况？这大白天的可别吓唬人呢。虽然玩家胆子大，但是这不按套路出牌可不行啊，有啥奇怪的东西咱到晚上再出来好吗？玩家虽然表面非常淡定，实则内心已经慌得一，而游戏的天色也在玩家内心一阵阵忐忑中渐渐暗了下来。天竟然黑了，玩家也赶快回到了木屋，可刚关闭屋门，周围便传来了一声奇怪的声响。玩家当机立断，立马制作了几根火把和一把石剑，透过窗户观察了一下外面的情况后，玩家决定去睡觉。看来玩家也是个讲究人，只睡自己的床。但是当他醒来后，竟然来到了屋外，啥情况啊？这是卡 bug 了？玩家有点慌了，毕竟猛男也有胆怯的时候啊。他决定退出服务器，等一会儿再进来。为了防止新朋友进不来，所以玩家只是退出服务器，但并没有关闭。差不多十分钟后，玩家再次加了进来。而新朋友已经在此期间进入到了服务器中，玩家找到了朋友，向他诉说了自己发现的种种异常，告诉了朋友自己听到了一些之前从来没有在游戏中听到过的声音。朋友一听玩家说的这么玄乎，他觉得可能是猫酱新加入的一些游戏音效吧。朋友这样一说，玩家瞬间内心也得到了一丝安慰，可能是真的自己想多了，多大点事儿啊，继续游戏吧。两人又在木屋外转悠了没一会儿后，第三个夜晚也不知不觉的降临了。两人本想先和往常一样回到木屋睡觉，但是朋友发现外面有苦力怕，已经快靠近木屋了。为了防止木屋被破坏，两人决定分头解决掉屋外的苦力怕。这不打还好，一打两人都上了瘾。2000 years later， 不知不觉黑夜就过去了。不得不说，这两人精力真旺盛，大晚上的不睡觉。不过玩家也获得了不少战利品。两人回到木屋，一番商业互吹后，朋友又进入到了矿洞继续挖矿去了，而玩家则是来到屋外播种了一些农作物。
玩家也确实闲不下来，他鬼使神差的又来到了木屋前方的这片云山树林，结果他再次在这里发现了异常，他又看到了那个奇怪的东西。玩家小心翼翼的左右横挪，生怕被发现，他缓慢的向那个物体靠近，但是他内心的恐惧还是战胜了他的好奇心，他调转方向跑回了木屋，赶忙通知了朋友。朋友此时告诉玩家，妈妈又喊他有事需要离开一会儿。玩家让朋友不要走，他承认自己害怕了。朋友一听，好家伙，原来你是个胆小鬼呀！朋友再三的安慰玩家，这是麦块，有什么好怕的？说完，朋友便暂时离开了。玩家也可能觉得自己面子挂不住，不就是个游戏吗？有啥好怕的？说着，玩家就拿着武器想再次返回那片树林。可是就在这时，天色又暗了下来。玩家也发现了这个地图中的昼夜交替特别的快，并且此时那个奇怪的声响再次传了出来。玩家感觉浑身发冷，赶忙跑回到了木屋。不过那个奇怪的东西到底是什么？玩家一直在想。通过之前玩家看到的画面来看，玩家推断那个物体会不会是 Him？ 可是玩家自始至终不相信 Him 真实存在的。想到这儿，他的好奇欲望更加强烈，他非要弄清楚发出这种奇怪声响的东西到底是什么。前方高能就要到了，老规矩，认为自己超级牛的请赶快在弹幕打出哇超牛，激活弹幕护体。玩家硬着头皮再次走过木桥，来到了这片云山树林，一番探索后并没有发现什么异常，也可能是周围的环境太暗影响了玩家的视野。接着他再次返回了木屋，但是这样一直耗着也不是办法，玩家又再一次拿着武器来到了这片树林，又是一番观察后还是没有发现什么。正当他准备离开时，熟悉的声音再次响起，而这次那个神秘的物体也显露了真身。通过玩家慌忙的逃窜行为中可以看得出来，玩家非常的恐惧害怕，并且这次也看到了这个物体的真实面目，这是史蒂夫。玩家已经跑到了屋门口，他下意识的回头看了看对面，而这个多臂史蒂夫已经站在了木桥上，在玩家的注视下他跃入河中。玩家赶忙跑回木屋紧闭屋门，此时他的内心非常的忐忑不安。随着那个熟悉的声响再次响起，玩家知道自己又要开心的嗝屁了。周末到了，玩家与好朋友阿超开了一局双人生存，两人来到了一处沼泽区域。可刚到这儿，朋友阿超便转过身来告诉玩家，他感觉这个地方有些不太好，不能再继续玩下去了。玩家是一脸懵，阿超告诉玩家，你可以继续玩，但我不玩了。你可以说我迷信，但是我的感觉告诉我不能再玩了。玩家不明白阿超在搞什么，但是玩家很尊重阿超的选择，礼貌性的与阿超做了道别。随后系统便提示朋友阿超退出了服务器，这到底是怎么回事？接下来又会发生什么？好了，在视频正式开始之前，请屏幕前的大家动动你们可爱的小手，给视频长按点赞3秒钟的时间支持一下，谢谢了。朋友阿超走后，玩家并不打算退出去，现在又剩下了自己一个人，无所谓了，一个人习惯了。可玩家接下来便在这片沼泽区域发现了怪东西。等等，那是什么？玩家刚刚好像在这儿看到了一个物体，让我们放慢画面再看一下。这是一个外观是绿色的物体，但是由于角度不太好，玩家并不能准确地看出这是什么。当他转头观察四周时，这个绿色的物体再次出现，就在不远处，下一秒便直接凭空消失了。玩家追过来后，地上什么也没有。刚刚那是什么？是苦力怕吗？不太像啊。玩家有点慌了，该不会真叫阿超说中了吧？这个地方有些不太正常。玩家虽然有些恐惧，但是他更多的是好奇。就这样，他一直在这儿待到了夜晚。可令玩家没想到的是，随后越来越多诡异的现象出现了。那个绿色的物体又出现在了夜空中，并且他好像拖拽着一头牛。玩家还没看清楚那个绿色物体的长相，接着牛就被从高空扔了下来，当着玩家的面嗝屁了。我去，这太诡异了，那个玩意儿到底是啥呀？不会是阿超在恶作剧吧？但是玩家明明看到阿超已经退出了服务器。前方高能预警，请屏幕前胆大的赶快将一打在弹幕上，胆小的赶快将二打在弹幕上。咱们打一的保护一下打二的，没问题吧？由于玩家不是和平模式，所以夜晚还有很多 MC 怪物出没。为了调查清楚那个绿色物体到底是什么，玩家决定找到附近的刷怪笼将其堵上，这样可以保证自己不受 MC 怪物的影响。没会儿的功夫，附近的刷怪笼就被玩家堵住了，这下玩家可以集中精力寻找那个绿色物体了。但是幸运的玩家并没有过多的搜寻，随后那个绿色的物体就出现在了矿洞中。没错，就是他，看他的样子像是一个实体，随着这个实体转过头来，这不就是绿色史蒂夫吗？见玩家发现了他，绿色史蒂夫再次当着玩家的面消失了。玩家追过来后并没有再发现他的身影，可玩家并不死心，他继续寻找着绿色史蒂夫。走出矿洞后，玩家在矿洞口发现了一块告示牌，上面写着，将你的物品都留下，否则……否则什么？玩家下意识地回头看了看，接着又挖掉了身旁仅有的一块煤矿。随后玩家打破告示牌，重新写上了内容。我不看得出来，玩家语气很强硬，我收集的物资装备凭什么说给你就给你？说着玩家就走出了矿洞。
可下一秒，大量的小将就朝着玩家蜂拥而至。这是从哪儿来的这么多小将？玩家赶快又退回了矿洞，可一个转身的功夫，这些小将就消失了。 What? 怎么回事？玩家又小心翼翼地走出了矿洞，外面又突然生成了大量的僵尸，玩家又再一次地退回了矿洞。而奇怪的是，这群僵尸一进矿洞就凭空消失了。这是什么情况？为什么这群僵尸能在沼泽凭空产生，但是一进矿洞就消失？况且矿洞内的刷怪龙已经被自己堵上了。玩家赶快去刷怪龙那里查看，发现并没有异常。渐渐的天亮了，玩家又鼓足勇气走了出来，外面似乎一切正常了。但是一个回头，绿色史蒂夫就出现在了玩家身后。随着绿色史蒂夫慢慢抬起头来，下一秒他便当着玩家的面遁入地下消失了。故事到这儿也就结束了。好了小伙伴们，本期视频就到这儿。那啥都看到这儿了，还没有点赞评论转发加收藏的，哎，你们懂我意思吧，麻烦这次一定好吗。